嘉义观众王章良就警告电视台来贩卖当季限定的温室栽培玉露甘麻蜜。王章良讲，嘉义观的玉露甘麻蜜以皮薄来出名，果形水佮多汁，营养价值嘛真高。嘉义的玉米番茄大部分种在温室设施里面，那设施它除了有防雨的功能，其实我们还增加了五十亩的网子，建的可以拿到所有的比赛的冠军。那今天就把冠军带到这边来。我在家里面经常吃，我就一进，然后就看电视。然后你开始是一颗，是，后来是另外一只手就抓了一把，一把，慢慢一整盒吧，像花生一样。在中央举办的龙山比赛当中，嘉义县的玉露甘麻蜜已经将近十档得到冠军，品质是挂保证，请民众多多来支持。所有在整个中央所办的比赛里面、啊、我们的嘉义的印尼小番茄，大概已经连续将近十年都是冠军，而且全国取16名啊，大概嘉义啊，大概都差不多在取得14、13。所有的这些前面的奖奖次啊，王章良讲，玉露甘麻蜜主要产季是逐冬的十二月到过冬的五月，即马当是品尝的好时机，民众买回去绝对袂后悔，送礼嘛真有面子，兼顾着营养、口味佮爽脆。记者黄美佳，观察报道。